安播普通话足球快讯。2023年4月17日，丽云遭遇入球荒。巴塞在本轮西甲0-0战和加泰罗巴，丽云杜夫斯基延续了近期的低迷表现。胡斯卡瑞的数据统计显示，罗巴丽云杜夫斯基进入2月以来各项赛事共计14场比赛，仅贡献4个入球和2次助攻，期间有11场都未能取得入球，只在对阵卡迪斯、曼联和埃尔切时取得入球。而在最近9场比赛，罗巴丽云杜夫斯基有8场都未能参与入球，只在对阵排名垫底的埃尔切一役贡献2射1传。谢谢你收听安播普通话足球快讯，感谢你的支持，并订阅我们的频道。